大专院校淹水名单曝光，这20所注册率欠佳，恐随时灭顶。这个是新闻说的哦。那他是说，淹水线低于60%门槛，其中有某些学校已经连续3年低于60%，这代表这个学校就是什么时候要结束营业而已。那如果你今天的房产买在旁边，你就死定了。因为我有找到一些过去倒闭的学校，目前现况如何了？好，那真的很多学校啊，我们讲说3间圣约翰台湾首府跟东方设计大学，尤其是东方设计大学跟19%的录取率创下全国最低。台大也有些博士硕士没有人上课。台大，我爬完教育部今年的名单之后，我发现啊，硕士跟博士很多都招不到生，不管你是私立的还是公立，真的很多都招不到学生。台大也是哦，什么政大啦，你所知道清大啦，真的是大家不想去念硕士，也不想去念博士的。我就觉得，你念个硕士不是很常见吗？没有，大家可能觉得，既然硕士这样，我就出国念好。宋时现在是 COVID-19 时间，还是很多人觉得我出国念最好，因为有人想法是这样，因为 COVID-19 的关系，很多的美国、英国、德国等知名学校招不到足够的国际学生，于是，懂吼，放低门槛，欢迎全世界的学生勇于挑战 COVID-19。那这时候呢，你原本可能只是文化的硕士，突然间发现机会来了，你跑去英国的帝国大学有没有机会？搞不好有机会，因为全世界的学校都招不到学生。没有那么多国际学生嘛，大家以前都是台湾的大学念完毕业轮就去国外去镀个金回来，现在不需要了，你可以去镀更高的金，可以镀钻石回来，所以干脆我就台湾的大学毕业之后，不管多烂，我就直接出国，然后就拿到更多的金，纵使念不好都不重要，因为只要毕业，你的文凭就是金光闪闪。所以我在想，台湾的一些硕士或博士，大概是因为这样的关系，招不到学生，不管你今天是台大的、政大的、清大的，有可能都招不到学生。好，那大学不好，中、高中、国中也不会太好，因为海啸是一波上来嘛，从小到大整波淹满。因为你要知道，我在念书的那个时候呢，是40万人，所以到了我们这一批的人，目前呢应该是属于社会中间分子，大概就是40万人的量。也就是大学最大的量就是在我们这个时候出现的，都是我们的错，我们这个时候的错，不是啊，关我屁事。可是你要想啊，我国中的时候，一个班上有50几个人，然后我国中有44班，那个新板桥的中山国中有44班，吓死了，一班有50几个人。你要想，一个校一个年级就是2000人，然后3个年级就是6000-7000人，一个学校这么大。当然现在中山国中没这么多人了、啊。我国小呢，也是一个年级有24班吧，那也是50-60个人这样。然后6个年级，你想算算多少，也是几千人，非常的恐怖。现在都没有了，全都变小学校了。所以你看啊，方济中学申请明年停招，什么教师还骂说刻意隐瞒什么等等的。方济算是好学校啊，过去算是 OK 的学校，结果呢，连这种好的私立学校都开始渐渐收掉。你看，我们现在好方的附近有什么立人中小学，其实收掉的学校越来越多了。你不要以为私立就没关系，但私立是这样，也是属于两极化、M 级化的发展，就是越好的私立学校，学生越收越多，而且你也考不进去。比如说像维格，比如说像新店那个叫什么，来新店那个叫什么，我却脑筋打结。这种好的学校，它可以怎么直接连上美国的学校出去，或者是说所有的有钱就往这两个学校塞，于是这两个学校学生爆炸满。当然各地都有那种属于，比如说新竹的厉害的，什么一个学期50万的那种学校，大家把小孩子送到这边学校，毕业之后就马上送出国，他也没有要念台湾的大学或是研究所，他们的路径是这样。那你说其他那种小而美，以前过去那种还不错那种地方的那种私立学校，如果没有做到这个等级，我看也是一样被淹没了。因为 M 级化嘛，大家只会找最好的，而不是说管理严格的。现在管理严格不重要，没有小孩你管理什么严格，就要找那种送私校然后出国这样的路径。那那个大概最好的最多人走的就是这两个学校嘛，就维格嘛，对不对？那种
方济怎么办呢？以前这些都是好学校哦，丽人怎么办？以前都是好学校哦，但没有足够的学生啊，就拜拜啦。但是你说前一阵子，你一定忘记去年吧？在那个疫情最严重的时候，有一个私立学校就是故意弄个毕业典礼，然后引起轩然大波。那个学校，那个毕业典礼，大家还是那种隐隐秘密，结果还是被人家拍出来说，哦，人家都在家里隔离，你为什么可以办毕业典礼？吓死了！你们不是很有钱吗？很有钱不是怕死吗？怎么可以做这种违规犯法？那样的私立学校其实也在台湾不少，但是就是可能只收一班、收两班，然后呢，这些人国中、高中毕业之后呢，就直接出国了，所以那就是属于比较体制外的学校。但那种学校跟房价就没有太多关系，因为它就是关起门来的一件事情，旁边反正也不是住着那个学校的学生。比如说像康桥，康桥就是新店的康桥，因为我现在想起来，新店的康桥旁边很多别墅，当初也都是冲着康桥然后搬过去住的人。那当然，可能小孩子出国或是走飞走之后呢，房子就卖掉，或是干脆就放着不要住了。所以新店的山区以康桥为准，的确有发展出不少的房地产市场。那维格呢？维格并没有，对不对？康桥有，因为它真的是山里面的学校。那维格呢？都市旁边的学校，其实旁边没有啊，没有房地产市场，没有人旁边说哦，以维格为邻，没有。你只是想办法要挤进维格，因为很多人都是维格毕业的，就是你的同学是什么以后的老板做这种事情这样子。但是呢，维格并没有引起房地产的热的效应哦，康桥有，维格并没有。因为大家心里想的知道，就是只要是郊区旁边有一个村落才有这样的情况，市中心人家要的不是旁边的村落，然后但这种私立学校会收的会越来越多，真的会越收越多。那你看近40所私校平退场，私校退场除了学生没有得念，旁边的房地产市场消失之外，还有大学教师没工作，所以它也会引发另一波，因为没工作都没办法买房子。以前大学教授是想办法挤进去的最高的一个工作，就是你可以一边做研究一边教学生，可是大学生那是很屁，都不想上课。然后呢，就是老师就觉得那我就随便讲讲，或者是我很认真讲，就两种不同的老师。但是呢，我的上课时数就没有很多了。一般的劳工阶层，每个礼拜上那么多班，对于大学老师来讲就是轻松很多的一个工作。所以很多人想办法就是想要去当大学老师，因为很轻松。但是呢，有这么多将近20000的大学教师会失业，他失业也代表着房地产没有市场，因为总要人付钱吧。对啊，没有人付，因为大学老师喜欢住在学校旁边，是因为他研究方便，上课方便。他不用整天通勤，他只要住学校旁边，走去上课就好了。所以，比如说文化大学的老师，可能就住在山上，或是山下士林区，或是以士林区附近为主的。当然，那是以前啦。现在你好不容易挤进一个学校，老师就已经是非常了不起的事情了，因为位置真的很少，一个萝卜一个坑，老的又不走，然后呢，专任的也没有增加很多，然后教育比如说没钱，所以大学教师真的是一个很难挤进去，可是，一旦没有人又。拜拜的学校，有一个那个分析的方式，就是如果你发现这一间私立学校又上了新闻，比如说什么校董卖学位啦，什么奇怪的教授突然间连续升等啦，遇到这种情况就开始代表着学校一定有问题，不管你是公立还是私立，学校在乱搞，就代表这个学校有可能会因此而被削减、削弱、被合并，校地不见。会有这样的情况哦，纵使你是公立学校也是有可能，因为私立学校在倒光之前，公共病就是公立学校合并起来是一个趋势，因为你本不能全台湾只剩公立学校，那私立学校全倒光了，大家死定了，会担心这个事情。所以当公立的学校合并之后呢，它也开始会渐渐的偷偷的减班，比如说原本是一个系有三个班，所以变成一个系有两个班，会渐渐的减少一些规模。那原本的校地很大。合并之后呢，那就是学生人数变少，然后原本的校地就可以渐渐的缩小，然后把一些校地释出去当，比如说像社会住宅，所以台大有可能萎缩也是有可能的，因为海啸再过7年会过来，所以7年的时候呢，如果还是没有足够的外籍学生来的，不过想想外籍学生这么多，如果我是外籍学生，我是一个
马来西亚的华侨，我们今天要来台湾还是要去美国？我可能想都是美国，因为感觉 American Dreams 美国有梦最美嘛，对不对？我们其实之前就住在一个很小的套房里面，但是我们一直很努力，想要赶快赚到钱，拥有自己的房子。好不容易存到钱买，却买贵了。其实四个月前才成交了1000万的房子，转手给我的时候已经到了1500万。才短短四个月，它就贵了500万哎！你知道那是我们几年的薪水吗？买卖房子不想被骗，请指明实价登录完整接入到门牌的房仲。永庆房屋宣示未提供买方前一手成交价格，买贵保证最高退300万，先诚实再成交。永庆房屋最新影片都在好房网 YouTube 频道，记得一定要订阅哦，打开小铃铛哦，第一时间收到最新通知。